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凯哥，今天给大家开一下后面这辆车。车主说发动机里面有异响，已经好几天了，也不知道什么东西。然后刚才打开它的发动机舱，看到变速箱的位置有一块绿色的东西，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应该是车主开车的时候卷进去的东西。等一会儿咱们给它升起来看一下下面到底是什么东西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大家看一下，它这辆车已经升起来了。就是轮胎这里面卷进去了一个编织袋，这应该是一个袋子吧，卷得还很结实。现在我们的师傅正在拿剪子一点一点的给它剪下来。他这辆车正好车主又让给他做一下保养。其实这样的车主是最精明的，他让你弄一下这个编织袋，到时候还要给你手工费。如果再让你做一下保养，这个编织袋的手工费钱可能就会免了。它这里看上去卷了很多，好像这个不是编织袋，应该是一个工地上面的防尘网，要不然不会有那么长。刚才大家也看到了，拉出来很长的一段，就是工地上面盖一些尘土啦什么啦，就那个东西。因为我们这边也有一些工地，我看上面都是盖了一些这个东西。刚才车主也说了，也不像什么配件坏了，就像是有什么东西卷到车轮里面，走的时候发出蹭蹭的响声。它这里也没有什么大的毛病，我们把这个防尘网给它拉下来就可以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刚才已经拉出来好多了，现在还有很长的一段。它这里卷进去了大概有4、5米的样子，很多很多。其实它这里刚才已经拉下来很长一段了，也没有给大家一直录着视频，现在还有这么长。终于拉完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这个球笼上面的防尘套都已经挤扁了，这样就不太好了，容易进泥土。在这里告诫大家，开车的时候一定要看准路况。他这边看了一下没有，然后变速箱下面也没有，只有这边这一个轮子里面有这个防尘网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。有喜欢小凯视频的，大家帮我点一下关注，谢谢大家。